上。搁哪儿呢？这个，你看，就冲跑一个大哥，你看，在水里冲跑了，这人哈，还一个女的坐那儿了，坐冲跑了，什么时候？就冲跑了吗？啊。这盘水太深了啊，能不从这儿走的尽量别从这儿走了。我操！这是个平面道面是吧？没有几下的话，根本就不敢下车。看不着水都溜腰是吧？平道的水溜腰也看不着。大瀑布都冒烟了，出去关槽房门了，槽都进水了。看啊，在这玩意儿什么景色都有，歇会儿吧，不急跑吧。垃圾桶上都跑了，这真是来的好好回不去了。在桥底下这雨大的，咱也看不见。这儿吧就海上大雾。海上大雾。这个水高了，我的妈呀！我操，这靴子出来！哎呦，这个水，下的也太吓人了吧！哎呦我勒个天哪！都是不要命了，真的，能不能放家呢？车都被淹了，看看去。看过来。就下了半个小时雨吧。雨比较大，看这个车。看看那刚吧，有来妈妈那个进去来嘛，进去来嘛，进去一个了，哎妈，进去一个了，进去一个来嘛，这些还不知道，你看那人呢，那看，哎呀妈，进去。万国公馆的门前，一片汪洋大海。看看啊，看看我们这是今天早上下的雨呀，看看这道上这水，哇哇的呀，这过不来了，快到膝盖了，这水都。深了这水，哎呦我的妈呀，可灰了！你看，看没？
还往里头进呢。对，哎呦，我们包喝的没好。哎呦！就把那个还让你看。这场雨下的哈，全淹了，看这水到哪了？一个1.8米大老爷们儿，腿都上到胯骨上了，全淹了，这车全淹了，看。那水马上进1楼的那个台阶了，可毁了，被下了。你看那车已经看不着牌子了，淹了，看不着牌子了，不知道谁的了，车牌都看不着了，车里全是水，淹了。好可怜，这个也很可怜，那个更可怜，都倒了。新赛道，新赛道。看，啊，这还有冲海里的？从那边直接冲到海里去。妈呀！冲海里去了。那边有个渡海口嘛，就从那边在海里去，大好几个。你们几个人，你们非得开车进，进完了之后还得救你们，人家容易吗？人家有人吗？能不能感觉？看不见，看不着，对，哪不看不见，可能是冲下来的。能打住吗？打算10万斤，咋不打的？知道吧？这砸的水到老百姓财产了，对。那领导不说话。这是哪个屋啊？这是，哎呦我的，这不是这店铺都让给关了吗？看看，新鸿便利店毁了，里边东西都发水了，屋里，哼，哎呦我操，这土豆粉也废了，看看。全从屋里边灌水。这现场是废了，这车全埋。里面还有2台。哎呀妈，全报废。那种就直接报废了。你说进去的就不行了。看这谁家雅阁这车子炫的。我靠，电动车猛啊！电动车多深水都干烫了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铁西桥下别走了。哎，进入咱玉井湾的地界就是不一样，我跟你讲，看这水，哎，哎呀，
我的天！大连这场雨来势汹汹，可以说稳准狠，根本不给你反应的机会。此时此刻，保税区轻轨站已经被淹，大家只能乘坐轻轨出行，个个汗流浃背的等待着。大连已经晴天，保税区已经被淹。看这雨下的，这水，看吧看着，我都不敢往前走，不掉他妈坑里。进屋。哎，这屋，哎呀，哎呀，这可麻烦了。优雅永不过时啊！